喂，你这边 OK 吗？问为什么突然间没有声音了？是喽，我带水来了，你喝一下，有没有好一点？可以吗？有没有比较好啊？哪里有？还不是一样？走了，我带你去看耳鼻喉医生了。OK，等，还没有说开场。医疗大小事，一起长知识啊！开声。OK。很多人都觉得声音沙哑只是小问题，只要休息几天就没事了。是，真的是这样吗 ？OK， 我们今天聊的主题呢，就是我们平常都在用，但是却常忽视的声带健康。哎，对，马上欢迎耳鼻喉科郑欣燕医生，欢迎。还有2位长时间用声带来工作的曹国辉还有孙文海来跟我们一起聊一聊。真的，就是靠来聊了。哎呦，一开始就沙哑，就沙哑，这样很好。没声音 OK， 先问一下2位啦，平时会多常使用声带这一块？我的话应该就是在户外的主持，唱歌也有嘛？对，都有嘛。主持或唱歌，但是最担心的就是他如果是今晚主持完了之后，然后明天又要主持一场早场。早场的时候，因为还来不及恢复，对，然后那声音就没有这么好的状态。好，来，国辉呢？声音嘛是天天啊，跟吃饭啊，跟睡觉一样，就天天都要讲话，天天在发声音啊。是，演戏啊，直播啊，都需要。最长的记录。最长记录是24小时的直播。天哪！对。你们有没有因为就是失声而去看医生过？失声通常第一个反应就是去买药。买药。自己self-diagnose 啊，医生这样懂啊。大多数的人都是这样，喉咙痛。对，通常就是去那些就是pharmacy 啦，什么品牌全部都扫一轮。全部都吃一轮，就是一些消炎药之类，一定要。你是一样吗？都有会。你有看医生过吗？就是可能就是含着那个蜜糖啊，对。所以你们都没有因为声带失声去看医生，都是自己去买药吃，自己去买药比较多。如果真的是完全失声的时候，就会就是要花钱看医生了。Dr. Tay 可不可以让我们了解一下，其实我们的声音啊是从哪里来的？所以我们发出声音呢是有一个发音的系统 ，OK， 它包括呢3个部位，第一个是我们的肺部，第2个是喉咙，第3个是口腔。所以肺部就好像个发动机，它把那个空气挤出来，所以呢空气呢通过我们喉咙的时候，我们2个声带它合起来的时候呢，那个空气吹过去，它的那个声带的颤抖就会产生声音 ，OK。然后呢，我们经过口腔呢，这个声音经过口腔，我们改变我们的口腔的形状啊，你的舌头的位置啊，还有你的嘴唇的位置，它可能就有办法就发出各种各样不同的声音，就比如说说话、唱歌这些。那刚好今天你有带着内窥镜啊，我们就有请我们的勇士啊，文海来做个示范，好不好？好的，你需要用鼻子呼吸，吸跟呼都用鼻子啊，不可以用嘴巴呼吸。对，用嘴巴呼吸的话，你的软腭会堵住，所以这个是鼻腔堵住，反而你就没办法进到那深处。这个就是鼻咽，鼻子后面哈。然后我们朝下的时候呢，就看到这个是软腭的后面 ，OK。然后中间的这个呢，就是喉咙。我可以呼吸吗？正常呼吸，用鼻子呼吸。现在文海什么感觉？现在就感觉到有一个，就有东西进入到你的那个鼻孔里面，会痛吗？但是不会痛啦，不会痛啦，不会痛，不会痛。麻药嘛，你正常呼吸就好。好，我们看一下。所以这个呢就是喉咙，这个是会咽，就是喉咙的那个盖。所以我的这个喉咙算是长得美吗？这个是蛮正常的。你正常，今天先呼吸先。你正常呼吸，我看检查一下。你要放松一下，你放松，你不要紧张。我在放松啦。你不要讲话，先暂时。你不要讲话，先不要讲话，你先放松，不要讲话。你看这个这2个 V 型的，这个是声带。然后吸气。其实你的声带中间它有一点点加厚了，这个可能是初期的那个声带小节一边。你说一，你看这2个合起来，它颤抖的时候所以这个呢就是我们发音的过程。OK， 然后你说你看低音的时候它就缩短了，张力就稍微减少。然后你发音高音，你说你看它就拉长了。然后你从低音滑到高音，再滑回低音。低音滑到高音。你看它的形状就改变了哈，它声带的长度还有它的张力也改变。如果是抖音会怎么样？抖音的话会什么？什么抖音？就唱歌吧，就我们唱歌。这样。祝你生日快乐。
在抖了，在抖，哎，真的耶，有哎有哎它整，个好奇妙。对，它整个周围的肌肉都在动，有那是咽部。哦，如果说是清喉咙会是什么样？可以清一下试一下。清喉咙啊，啊，所以你看到它碰撞吗？再看一次，sorry。OK， 啊，好，你咳一下吧。哇，啊，那就更激烈的咳。它是这样的，它就突然间合，然后又再突然间打开。啊，这个就是咳嗽。文海，你说你大咳一下。哦，所以他的声带是往外扩的。对，不过在那之前，它需要闭上。对它闭上，你那个压力增加了之后，突然间放开，就是咳嗽。哦，对，所以如果咳得太频密、太大力，会伤那个声带。对，因为它撞在一起。它开始的时候，在咳嗽的前奏，它就合在一起，合得很紧。OK，哦，所以长期咳嗽，所以那边会发炎咯，因为是咳，一直咳，一直咳。如果是用娃娃音讲话，他的声带是怎么变化？医生，啊，你看它就拉紧了，好，两个合起来。等一下我们到货兑换，你坐下来，我帮你查看看。这个会伤声带吗？其实会，如果你频繁的这样用的话呢，你看它的那个张力很大嘛，它拉得很紧，而且两边挤起来，它的那个肌肉，所以它第一点呢，肌肉本身它会紧绷的状态。第二个就是声带，因为它的压力比较大，它碰撞的时候也会造成损伤。所以如果你像我这样大笑，哈哈哈哈这样呢，哈哈哈。哎，OK，一直在抖。但如果我是把那个我发声的时候，我是把那个 pressure 压力放在我的这个喉咙上面的时候，它也会有不一样吗？对，它会更糟。哦，所以尽可能不要，就用腹部呼吸啊，然后你就发音的时候你就用丹田音。所以刚才他在大笑啊，感觉他的声带也在碰撞，其实对也会伤声带哈。不过它的损伤没那么厉害啊，不像咳嗽那么糟，或者是那个假音啊。我想试一下，就是比如说在唱歌的时候，我们是用那种很沙的声音去唱的时候，就是磨喉的时候，它会是就是他们说会伤害喉咙嘛？应该是会。你要不要试试看用磨喉的生日快乐歌，我看一下。祝你生日快乐！哇，你看他拉的那么久，有，就是整个肌肉拉很紧绷，很紧绷哎。哦，所以真的会伤喉咙哎，如果长时间这样用。所以这个要放多久？OK， 已经可以了，可以了吗？已经可以了，可以拿出来，可以，可以。好，你放松，你放松。那好呀，看了蛮久了，平时检查是不会那么久的啊。我问一下文海啊，所以刚才在内窥镜检查是什么感觉啊？那个感觉啊，你会感觉到就是起初会有点不舒服。OK，但还好医生他真的是没有骗我啦，他跟我说不会痛，真的是不会痛，因为有喷麻醉，对，是有喷麻药。对，好，那我们先休息一下，进广告哈，等一下会聊更多相关的话题哈。那广告时间我们就可以看有谁要继续做检查的话，都可以欢迎。OK， 相信两位哦，其实都有声音沙哑的经历啦，哈，要不要分享一下是什么样的感觉？我觉得是常常都有声音沙哑的这经历，包括现在。OK， 现在我觉得状态可能是在60%左右。一般上，如果就是太多的工作需要用到声音的话，一定哑。然后最长的那个 duration 就是那个，应该是差不多1个月左右吧。沙哑通常我的经历就是一直喊，比如说那场戏需要就是情绪啊，喊可能5个小时、8个小时，你就沙了哦。但是恢复的也很快，是吗？第二天你睡醒了，哎，又好了。好，既然大家都是有经验，来考考你们迷思的哈，来，请听清楚问题了。好，喉咙如果发炎了，就代表喉咙一定是被感染了。真还是假？发炎代表被感染哦，一真一假。文海，为什么是你觉得是真？发炎啊，发炎就一定是被感染啦，才会发炎。对，才会发炎啊，不是吗 ？OK， 会发炎嘛，对不对？不是发达嘛？对，发炎嘛，对，所以我觉得是应该是真啊。真 OK， 那国辉呢？我也看过医生嘛，有时候啊，喉咙发炎了，有时候没有，就是普通的可能是沙哑或者上火啊那类的，也没有发炎这样子。我也搞不懂啊，就是我觉得是可能是不是吧？好，我们反问一下医生了，答案是真还是假？答案是假。假呀，很厉害了，竟然是假。哦 ，OK，什么意思
对啊，对，因为呢，其实发炎并不代表是受到了感染啊。对，因为呢，发炎它有感染性的发炎，也有非感染性的发炎。感染性呢，就是基本上就是传染病嘛，所以它可能就是伤风感冒啊，或者是那个细菌感染。是，所以这些都是急性的喉炎，会使到你发炎。OK， 然后非感染性的有很多种，最常见其实是胃酸倒流。OK， 胃酸倒流它有刺激性，它伤到你的喉咙，对，使到它发炎。或者呢，另外一个可能是它过敏啊，或者是有刺激的，比如说空气污染啊，你吸烟喝酒啊这些，都可能。另外一点是你如果是常常喊啊这些，它有碰撞，这些是。就是机械性的损伤 ，OK， 所以也可能导致它发炎、水肿这一类，就会声音沙哑。有些人有这种长期的鼻炎哦，过敏哦，也是会导致声音沙哑，是吗？过敏有2个因素，第一呢，它过敏的话，你喉咙本身可能会水肿，比如说好像你吃了什么过敏的药，OK，或者是你吃了那个过敏，比如说你对虾过敏还是什么的话，它这是一点。另外一个就是你过敏的时候呢，你可能有鼻后滴，就鼻涕往后滴啊，倒流，它倒流，它滴到你的喉咙上面呢，声音就会沙哑，所以这个是它就有一些分泌物的关系啦，所以那个你可能轻轻1-2下就行了。对，那其他时候我们声音变沙哑的原因又是有什么样的情况？哦，那有很多。所以其他时候呢，第一点，你声音沙哑，基本上任何使到你的那个声带发音的那个系统，它的那个结构有些改变啊，那个声带合不起来都可能。所以急性的，比如说就好像声带上它有一些分泌物，或者是它有长东西，比如说小结啊、息肉啊、那个囊肿啊，或者即使是肿瘤这些都可能。哇，这么严重了哦。OK， 那如果比如说是感冒的时候，我们的声带也会沙哑吗？并不是说每一个人感冒都会有喉炎，所以你如果有喉炎的话，可能会。当然，你如果感冒的时候你有流鼻涕啊，对，鼻后滴，它滴到你的喉咙也会使到你声音有些短暂性的或者间歇性的沙哑。很多人是感冒是鼻音特别重啊。对，不过那个是另外一个问题。对，因为鼻音是你的那个共鸣腔，你的鼻腔啊，你的鼻窦这些，它里边有点堵住，所以它的那个共鸣的声音就不一样，不一样的原因。那我们常说吃炸的、油的、辣的，就会沙哑。对，所以有些人很明显，有些人没那么明显，所以它有一个直接性还有间接性的那个问题啦。第一个直接的呢，这些辛辣的食物，好像辣啊、酸啊、咖啡这些呢，都可能会直接刺激到你的那个喉咙的黏膜，所以它会使到它水肿。另外一个呢，就是这些也是同样的，会让你增加你胃酸倒流的几率。那胃酸倒流会有间接的伤害到喉咙，所以2个不同的。因为我有些时候你听到有些人是长期沙哑，是，然后你就问他，他说他其实是有胃酸逆流的问题。对，很常见的。他那个可能就要伤到他的那个声带了哈。是，OK。那严重的沙哑的话呢，它其实会不会导致到失声？因为有一些人他们是一生出来就是沙哑，天然沙。是。对，但是有一些人又不是他是突然间沙了之后，会不会突然间失声？没声音了。对。所以这个并不是因为你沙哑而导致失声，所以这些都是那个发音的问题。所以比较轻微的呢就是沙哑，然后慢慢的越来越严重的话，就是任何使到你的发音系统有问题，都可能使到你完全失去那个声音，可能间歇性的，可能短暂性的，有些反而是永久性的，都不同。有一种叫做什么痉挛性的失声是吗？痉挛性是完全不一样了。因为痉挛性这个呢，它有很多不同种类的。它有的是它的声带没办法合起来，有些是就合得很紧，它没办法张开。所以它这些有不同的痉挛性。这个多数是那个就喉咙周围的肌肉，你的中枢系统就是你的那个喉咙发音的那个脑控制那个地方的脑部啊、那脊椎啊、它的神经线。这些可能出现了一些问题，它失调，所以你的那个肌肉失调的话呢，它可能就合不上来。所以保护我们的声带真的是很重要。所以广告回来，我们会请这个声音的治疗师一起加入讨论。稍后见。好，欢迎声音治疗师林庆慧加入我们今天的讨论啊。那先问一下庆慧啊，平时你是怎么跟医生配合做一个治疗的方式？
医生的责任就是诊断，然后呢也是开药或进行手术。 OK，可是我们治疗师呢是用非药物、非手术的方式呢来改善患者的声音。OK，对，了解，就让他们就是能够在发声上就是回到之前的一个状态，是吗？对，所以也会教他们怎样保养他们的嗓子。对，就是日常方面怎样去保养。哎，那有没有人就是不想要动手术，然后来找你呢？有，其实是很像是大部分哦。对，对，因为很多时候呢，其实声音的问题，其实通过训练还有调整呢，其实可以看到一些明显的改善。OK，就甚至可以避免手术的需要。了解对，所以谈到这个改善哈，没错我们来问大家一个可以。关于这个迷思的问题哈，来到2位了哈，听清楚了问题。喝这个 Manuka 的蜂蜜蜂蜜水啊，可以改善声带病变的情况，真还是假 ？OK， 来，国威是真，文海是真。OK， 来，先解释一下为什么你觉得喝这个蜂蜜水 Manuka Honey 会帮助？我觉得会消炎，因为已经沙哑了嘛，就是喉咙痛啊。当然就是Manuka Honey是我看到它就是有很多就是抗炎的一些功效。我自己是有就是尝试过的。用那个 Manuka Honey， 如果是声音沙哑的时候，或者是声带发炎，对，然后我个人是觉得很有效。然后第二个原因选针，就是它当然是有效，不然的话外面为什么卖的这么好？对不对？所以是真还是假？医生，真正的答案是假。假所以你要看到问题问的是什么哈？因为它可以改善声带的病变。病变。对，不过它有一定的润喉作用。是润喉。对，润喉。医生，我有问题。很多人说这个蜂蜜是能够有消炎的功能。轻微。它不是因为真正消炎的功能呢，当然有2个消炎的那个方向。第一个呢是杀菌嘛，对，杀菌的话抗生素就会杀菌，对，这个杀菌的功能很少。它只是帮助可能一点点了，就稍微对。第二点呢，它如果是你就是讲它发炎有点水肿这些呢，它也不是说非常显著的效果。比如说你吃好像某些那个西药啊，或者是吃类固醇这些，它真的就让它那个水肿就会缩回了。所以你的发炎如果是细菌感染的话，其实蜂蜜水是帮助不大啦。对，所以蜂蜜水只有它最大的作用是滋润而已，润喉，最大是润喉。对，不过还是要看问题是什么啦。如果说有些人是因为胃酸倒流，那就完全没效了。你这样怎么喝？是它一倒流就又回来了。对，因为这个倒流你不可能你喝了蜂蜜，它使到它停止它倒流。是。OK， 好。那我今天其实一整天我们这样子录影下来，其实我也觉得说那喉咙是有一点紧紧的，尤其是刚才一开始就。给人家 scope 了一下，被插了一下。对，然后我是想问一下我们这个治疗师有什么方式或者是方法可以教我们，就是放松我们的声带，更好好的去利用它这样子。今天呢，我要教大家2个很简单热声带的方式嘛。对的方式，来帮我们比较放轻松。好，然后也可以帮我们的声音比较清亮一点。好，那第一招是什么？跑5公里。第一个就是叫哼鸣，很简单其实。OK， 所以你把你的2个嘴唇 OK 轻轻的闭起来，对，让声音呢就在我们的面部，共鸣在前面这样。对，共鸣在前面，就这样。要这样高吗？可以，这样吗？就是在你平常正常的，对，正常的，对，正常舒服了，你舒服的状态，正常，对。但是我们一定要感觉到那个胸腔它是有在震动的吗？不需要。可是不要用喉咙的力，如果可以用丹田，对。如果做对的时候呢，你可以感觉到你的嘴唇在动，有感觉。对，管在嘴唇、脸颊有点小震动。对。OK， 那这第一个方式哼鸣，一般上要做多久会有效果？我觉得呢，这个一天可能就是你起来的时候感觉喉咙有点干，喝点水先才做一点哼鸣。OK， 然后可以做 maybe 5分钟、10分钟就可以了，就 OK 了。对。那第二招呢？第二招是什么？第二招就是我们可以用舌头来弹动。弹舌，对，这个我很不会。真的吗？我很厉害。哎呦，好，我们看一下。是蛇公了得。琴姐的蛇公，来表演一下。这样子吗？可是要记得
要很轻松的做。对，声带有点短。对，很短而已嘞。嘴唇可以吗？嘴唇？可以吗？嘴唇来唱。嘴唇可以啊。对。所以如果舌头不可以，就嘴唇。对，因为我觉得舌头蛮难的。文海，你可以吗？他可以。你好厉害。对。哎，来，可以。但是我嘛，我可以。可以了。这个可以让我们的声带比较有弹性哦。那这种热身运动啊，可以预防我们的喉咙受伤吗？声带受伤会。对，当然可以。像运动一样呢，我们都会暖身，对不对？可是发声也是一样的，我们都要热身，对，会帮我们的声带会比较放轻松，把我们的声音比较自然一点。有没有像比如说什么方法或者是这个 tips 可以让我们就是一整天维持到最好的状态？那么我和郑医生呢都会跟我们的患者讲，我们要注意到 vocal hygiene， 要保护，要照顾我们的声带，所以要喝很多水，要记得喝水，然后避免清嗓子。那如果说我们刚好觉得有点不舒服，我们又不能够清嗓子，那怎么办？对，喝水，然后呢，慢慢的呼吸，做腹式呼吸。所以清嗓子是个不好的习惯啊。不好的习惯。他们说喝冰水对喉咙不好。喝冰水的话呢，就好像你如果是你要运动的时候，你去浸泡在冷水的话，你的肌肉呢，它血液循环会降低 ，OK， 它会使到肌肉紧张，它会紧绷，所以肯定是对嗓子不好。就像温水，它有相反的作用，所以它会让你有点热身啊，能让那个血液循环的改善一些，所以反而是温水会比较好。是啊，我们一定要好好的保护我们的声带，因为我们天天都在说话嘛。没错。所以下一集呢，我们将会继续跟大家聊声带的健康，跟大家谈一谈到底还有哪一些实用的保养妙方。是，还有啊，如果说我们的声带出现大问题，应该怎么做？那今天呢，也要谢谢郑医生，还有治疗师，还有两位嘉宾的分享。谢谢医疗大小事，一起长知识，下集见，拜拜。